欢迎收看陕新闻，速知华人，华语天下事。大家好，欢迎收看陕新闻，我是主播黎多慧。你有没有睡觉时打呼？台北一间耳鼻喉科诊所的蔡明绍医师最近在脸书粉专上发了一个故事，让人听了都会想笑。这件事的主角是一位年轻小姐，名字暂且不提。她整个人对打呼声的烦恼几乎成了生存挑战。她说自己常常翻来覆去，晚上醒来，白天却像被人抓了一块石头，气力全无。更奇怪的是，当他走进诊所时，眼睛闪闪发亮，语气神秘地对医师说：蔡医师，我发现一个超级神奇的方法，只要睡沙发，我就能一觉到天亮，连续5小时没醒过耶。这句话听起来像是从科幻片里走出来的，医师当时就像被雷劈了一般，忍不住眯起眼睛。医师好奇地问他怎么做到的，他说有一天在电视里看见有人说沙发睡好，于是他决定试一试。结果他连续几天试验，发现只要躺在沙发，睡得像天使。医师听完后不禁开玩笑，难道这张沙发有磁场，还是隐藏什么睡眠魔力？但这个笑话也提醒我们，很多人会把问题放在外在装置上，而忽略了真正的关键。为了找出真相，医师安排了睡眠检查。检查结果显示，当他平躺时，他的呼吸暂停指数 AHI 高达50，属于重度睡眠呼吸暂停症。但当他侧睡时，这个数值降到20以下，已经可以算是轻度甚至正常。这一差距让医师立即想到，可能是因为沙发的形状或尺寸，迫使他在睡觉时无法完全平躺，只能自然转成侧睡。医师向他解释，你在沙发上是不是没办法好好平躺？他眼睛瞬间瞪大，点头说对啊，沙发太窄，躺住会卡到，我都不自觉侧住，脸朝外睡。这一句话像是把钥匙交给了医师。原来问题并不是沙发有什么神奇力量，而是他逼迫他采取侧睡姿势，从而避免呼吸道在睡眠时被鼻咽部分塌陷。这件事最终说明了姿势性睡眠呼吸暂停症的概念。有些人只要躺在背部，呼吸道会因重力而关闭，导致打呼和睡眠障碍。但侧睡时，重力不会直接作用于软腭部位，呼吸道保持开放。这也解释了为什么很多治疗方法都把侧睡作为优先选项。这个案例虽看似小，但它提醒了我们，遇到睡眠障碍时，先从简单的生活习惯开始调整。例如改变睡姿或使用专门的侧睡枕头，往往就能得到显著改善。医师也呼吁大家，如果你或身边人经常打呼、日间疲倦，最好去做一次专业的睡眠检查，避免错过最简单有效的治疗方案。最后，蔡医师提醒，不是每张沙发都能治疗打鼾。那位小姐的沙发，因为逼迫她侧睡，反而成了天然的姿势治疗器。未来1周，我们将在诊所安排更多针对姿势调整的工作，还敬请留意。这期节目就到这里啦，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频道，全球华语新闻不错过。欢迎您点赞、订阅、开启小铃铛，陕新闻让您闪速知道全球华人大事件。